袋子拆得急吗呢？我花娃还嫌慢呐、啊！再快，我只有长翅膀飞了我。师傅，让你久等了。阿妹，让你受累了。哎呦，好火热！我的天哪！三哥受热了。嗯，是热哟。我又没有跟三哥不热啊。三哥、你受热了啊。嗯。你这小子啊，你说我热，却把他扇呐。哦，好好好，把你扇，把你扇。嗯，这下子嘛，太舒服。你这小子，你这是在劈柴火吧？好好好，把你扇，把你扇哦。嗯。哎呦，好着好着，三哥我娃自己有，你给他扇去哟。哎。阿妹，哎呀，哎呀，这一点都不热闹嘛。二妹呀，你唱一个，给我们大家鼓鼓精神。阿妹，你会唱戏吗？会唱哦。我哇，我唱不着嘞。唱得着吗？唱不着嘛。唱不着啊？嗯。哎呀，唱不着，那我就弹不着。你唱不唱？好好好，我唱，我唱嘛、这就对着嘛。老四啊，哎，我身子干哈来？我们听二妹啊，连唱带退，赶回去哟。走嘞。叫你又敢我不叫，我叫着吧，你还不高兴？嗯，你叫啊，那是得罪着我哎。那你要哪个叫我？我要他叫。三哥哥，哎，我叫着了啊。哎呀，这叫是叫着哦，可就是没你们两个叫的那么亲热哟。哎呦，那你要我怎么叫嘛？我啊、我要你把我编到戏里面去，连唱带叫。啊，编到戏里面去啊？嗯。那我编不着呗。编不着啊？嗯。哎呀，这编不着，那就丧火。你编不编？好好好，我编，我编喏。这就对着嘛。老四啊，哎，我们听二妹连唱带叫我走嘞。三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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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三哥
我说的吧，要走大了，你们倒好，偏要走小了。这下子车子翻着弯，你说怪哪一个我？哦，哎，未必怪我。呀，这不怪你呀，还怪我啊？哦，怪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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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保住！你们两个都不怪，要怪就怪我这个爱坐车子的人。我话我怪你呀，那怪你才没有道理呢。哎，我们两个大活人，陪你这么一个，还把车子给推翻着，你说怪不怪哟？真怪哟！好着好着好着，老四，把车子给我抬起来哟。三哥，嗯，我们歇一下子啊，歇一下子啊。哎，哎呀，好嘞，累死了。阿姨，还真要歇一下子。哎呀，老四啊，哎，你三哥我的扇子丢到后面去了，我找去，我找去啊。哎，三哥，你的扇子不是栽在后？你是个脑子，你是个脑子。你是个脑子吗？三姑，三姑，三姑，四姑，二妹。我说我有一个干妹妹，又聪明又能干，长得又好看，小嘴说话甜又甜，
走起路来啊一溜烟。我妈妈一听了，姐笑眯了眼，她敢是啊姐，快把新媳妇接上门来给我看看哦。师傅，二妹，三哥，好着好着，别三哥，我四哥的了。老四啊，这三哥我要喝你们的喜酒了吧？啊！二妹，三哥我要请你们的喜蛋了吧？快上快上哥快！好好好好好，二妹请上车。哎。老四啊，哎，看看离你个还有多少呢？哦，哎，三哥，嗯，不远了，穿过黄土坡，过了湖心桥就到了。哎呦，那好啊，那我们呢，得加把劲，鼓鼓力，把这车子推的是嗡嗡叫，把新媳妇送上门喽。走嘞。